早安两位。早安。真的超累的啦。来超累、哦。我们现在去台中，可是我没有办法这边开场，因为我们就是移花来不及了。如果你是还没有订阅一只阿远 YouTube 频道的人呢，记得按下订阅哦，还有记得开启小铃铛。你好，我是郭米达。好啦，我是阿伦。我是米达。耶、yeah, ，我们参加今天来台中。那我们今天在台中的行程呢，就是呢要来一个台中的韩系之旅。我知道你前几天是有拍过。我太有默契了，你知道我看到你拍的那一天，我想说死定了。今天的我要去的那些地方，应该都是你没去过的。哦、很用心呢。对啊，我跟你讲，我找了很多间。哦，你找的都是最罕的。直接在一起啦。哎、欸，那我先回去了。你们在台中熟吗？熟，我们在台中读大学啊。你们两个都是同一所呢、哦，我是他的学姐。对，学姐啊，你们中自备的、啊，对不对？哦，好，所以你们对台中超熟，是因为我们今天的主要是韩系的行程，所以我觉得应该还 OK。不过第二天我是完全没有排任何行程，所以第二天我们就是自由，看要去哪我们就去哪。好，好吧 ，Let's go。我们三个呢，现在要先去直光花园饭店。在 Shopee 上面订的，然后呢晚点来跟你们分享如何在 Shopee 上面就是可以订到非常优惠价格的超好饭店。哇塞，阿伦很会找哎、欸，废墟风，而且他比 IG 照片美很多、欸，好美，真的，他真的很美，而且搭配今天的天空真的很，今天刚好天气非常的好，天气，哇塞。其实蛮多台中人也都推荐我这间，对，然后我那时候就非常的犹豫，到底是要选这间还是另外一间，然后后来我就决定算了这一间好了，因为这间其实蛮好拍的。哇，超级美的。其实这一次呢会有这样的行程，是因为呢我就觉得真的非常的怀念就是可以出国的那一些日子。那因为现在疫情的关系，所以大家也都没有办法出国，所以我就决定就是来个国内之旅。然后第一个呢你想要来的地方就是台中。之前其实每次出国的时候我都会在 Shopee 上面就是订房，因为 Shopee 订房的话它就是有现金回馈，我就觉得非常的划算。我之前就是有另外一支影片是在韩国拍摄的，就是这一支影片呢就是我也就是在 Shopee 上面订它的饭店，然后透过 Shopee 然后在 Agoda 或者是 Booking.com 上面就是可以订房，它就会有现金回馈。然后我这一次呢就是订了这一间饭店呢，一样也是在 Shopee 上面订的，然后呢现金回馈到底有多少待会再告诉你们。可是呢我推荐大家就是如果今天如果你有任何购物需求啊，订房需求什么的，其实都可以在 Shopee 上面搜寻一下，它是有非常多绑定的一些商城啊，或者是绑定的一些饭店的网站，然后你都可以透过这些网站呢你就可以直接挑到就是非常优惠的价格。然后因为我今天就想说我想要来做一个韩式之旅，所以呢就包含订的饭店，其实我也有先在网络上面问过一些台中的朋友们有没有推荐就是比较韩系的饭店。它有点废墟风，因为它这边好像本来就是个废墟，然后把它打造成是饭店。那我觉得就是韩国的饭店有个很大的特色是他们无论是饭店或是民宿，其实都是可以让很多的欧尼们就是在那边拍照的，所以我就决定找了这个地方，然后呢来帮大家开箱看看这里面的房间到底如何。因为我自己也是完全不知道，但我就只知道说很多台中人都很推荐这家。来，就是这家我们第一间要吃的卡斯韩式料理。听说这间很厉害，因为阿伦也吃过，之前在台中住的时候就吃过了，我想蛮好吃的。这间4.1颗星哦，非常的高。这是第一间我们要吃，然后待会呢这一家吃完之后我们要去的第二间就是一间韩系咖啡厅。上餐速度算蛮快的，还行还行。这个是杨勇的甜辣炸鸡，然后这个是奶油的乌龙面，甜奶油乌龙面。哎、欸，这我从来没有吃过，我在台湾也没吃过，哎，这感觉超特别的。然后是拌饭，然后我们点的是烤猪五花，哎、欸，很期待耶。只要是吃方面呢，真的是跟着阿伦的队，真的，因为每一次不管要吃什么或者是要去哪里的话，我都会先看一下都好吃，哎，真的。哇，它里面是咖喱，这个咖喱味道超香的，嗯、然后外面是奶油，哎、啊，它都是咸奶油，哇，真的很厉害，好香哦，我觉得很赞哎。
有香味一直出来。而且重点是因为我们很常去吃一些韩式，它其实就是装潢啊，或者是里面都没有像这个这么的完美、这么高级的感觉，对不对？对，空间很大很舒适。这家是有点像是工业风的感觉。对对对，然后现在客满，它面看起来蛮 Q 的。面好 Q 哦，而且它的味道很浓郁。它这个咸奶油跟咖喱连在一起超搭的，哎，它会让那个面口感比较滑顺。有意外，原本想说可能会有点难吃。然后我们的蒸蛋也来了，再来吃。哇，这个 cheese， 而且它上面有鱼卵哎，很少看到有鱼卵，哇，好嫩哦，我好酷哎。气质会超浓郁，气质爆炸加分，这个蛮好吃的，这不错，已经调整成大家可以接受的那种辣度了，迫不及待想吃炸鸡了啦！来来来，快那种超大个，哎，它上面有撒上蒜片，对不对？还有花生米，它是乌骨的油汤，太爱了，这很嫩哎，有看到鸡的汁在里面。像这种店啊，我都会不太相信它的炸鸡会好吃到哪里去，因为大部分真的是很好吃的炸鸡都叫专门店，但它这边就是它这种类似比较像复合式，它连这个都好吃，我真的觉得这个 CP 值超高，所以大家可以来吃。天哪，超韩的，仿佛回到韩国。它叫什么？秋秋。秋秋咖啡 and food， 对，这一间呢，就是听说里面就是其实好像位置蛮多的，我听说，对对对，非常的韩，而且它整个里面的装潢设计啊，就是你知道很纯白，非常的韩系，大家一定会很喜欢的。对，那东西好吃吗？好吃，真的假的？哎，我们今天真的是完全不踩雷耶，我们就是一个韩系不踩雷的行程，真的，好，那赶紧进去吧，耶！这个好可爱哦，你怎么会发现？就是爱上我，就有好照片。不得不说，阿伦真的非常的懂挑咖啡厅。这间咖啡厅我也在网络上面看到评价非常高，很多人都很推。然后呢，没想到你已经来过了。那里面的整个室内的装潢真的是非常的韩系，仿佛回到延南洞哎，真的很延南洞。大家看一下，拍都好看。真的怎么拍都很好看，真的它景超多的，我觉得女生真的会超级喜欢，而且它位置算蛮多的，对，虽然就是位置都小小，就是两人坐比较多，可是我觉得很 OK， 对，大家真的可以来，我们非常的期待我们待会点的食物，托阿伦的福啦，老板招待我们吃这个，然后还有这个芒果奶酪，布雷，布雷。这杯子我们大家直接拖回家，真的，不缺罐子。这罐子可以带回家吗？韩国都用这个，这可以带回家，对不对？可以带回家，可以带回家。这个是芒果牛奶，哦 ，EGG。那泡泡球真的会在口中爆掉啊！他刚才是这样，我来示范，他说，哦。我要先加热。15秒，然后会下配料，然后再挤一次面糊，然后再烤一下。好了。对不起，好。感觉我是手残。不错吧？还行啦，韩式热狗的感觉，这样可以吗？好紧张哦！哇 ，Oh my god， 有点美，哎，很美，很美吧？因为不是我弄的，那成功哎，超美的，大家试试看。好。Oh my god， 它里面的装潢长这样子哎，我觉得很不错哎，很工业风，超工业风，你看它上面废墟，非常工业风，然后。阳光好
重点是我非常的喜欢它这个落地窗的部分，这个光影太美了吧。对，这个现在整个超级亮的，你看哦，大家看这个光影，哇，超美。而且我觉得这边就是环境超级大的，就是朋友三四个坐在这边晚上聊天啊，对，聊天喝酒超爽的。看，坐在那里真的不知道，坐在床上也可以。给大家看一下旁边这边呢，办公的一个小区域，然后旁边就是琉璃台，厕所蛮漂亮的，真的哦。给大家看一下，哇，很不错哎，很干净。推推大家真的可以来，因为这一间真的最近超级红的，它是直光花园饭店，推推大家可以来，工业风。我们刚才回饭店休息完了，真的太累了，我睡着了。对，真的太累了。然后我们休息完之后呢，接下来的下一站呢，我们就是没有走韩系了，因为韩系我们就是等到明天再继续去。因为如果这一整天都在吃韩系，我也会觉得很腻，真的。所以我们明天再去。然后我就想说，那这样子就是下午来放松一下，我们就选了这一间，这是阿伦找的，对，最近超红的天国小巷，外面有这个稻草堆。因为今天是平日的关系，所以我觉得里面人应该不会那么多。对，那我们就可以进去看一下，这样子好不好 ？Let's go。刚点完饮料了，然后我跟阿伦都喝果昔。我今天破戒喝了奶茶，我超久没喝奶茶了。为什么？因为我戒饮料啦。果昔蛮好喝的，我觉得果昔蛮好，很健康的感觉，非常健康，感觉等一下回去排队再来一波。蛮甜的，可是我觉得蛮好喝的。我觉得我的蛮原味。我也觉得我的是原味，但是它本身的那个梅果就很甜。哦，梅果很甜。对对对，超多人在排队。听说是很厉害的地瓜球。早安，超大。早安，超累的。我们现在要去吃早餐。假扎灯。哎，这早餐是我特地有出，就是我特地有付钱的。对对对，这个不是免费的、哦，所以如果大家要来的话，不是免费的早餐。好吃的早餐。Oh my god。我觉得刚刚好，因为我们待会还在去吃东西，没错，所以真的也不要太多。就是这样子分量是 OK 的，看起来太好吃了。但我昨天看图片以为很多，其他就这样一小小一块，觉得早餐来说还蛮刚好的。我的是熏鲑鱼，现在都跟他们一样。好，你们通又有进来，我想，毕竟就是。住完了这里之后，我们还是要就是帮干爹就是进行一下就是业配的部分。因为我这一次其实订这间房间呢，我是在 Shopee 上面，然后就是透过 booking.com 然后订到这间饭店的。而且你们用过 Shopee 吗？当然。我跟你讲， Shopee 真的是所有旅行，就是爱旅行的人，喜欢在网络上购物的人，就是必须一定要知道的。因为它就是有现金回馈，它是直接现金回馈给你，没错，最爱的。而且直接你只要透过它下订就有现金回馈，对对对，因为你只要点进去 Shopee 里面的话，它页面里头就会有什么 Agoda， 然后 Booking.com 啊，或者是 Klook， 或者是 KKday 这些可以订房订票的一些网站。然后透过这些网站按进去之后呢，你就可以直接就是获取它可能会5%、6%现金回馈，反正每个礼拜每个月都不一样。对，所以就是你知道，身为小资族的我们三位就一定要看一下。我超爱。而且呢，现在订房呢，它每个月呢都会有一些加码的活动，9%到12%。Oh my god！ 超多。9%到12%非常的多哎，真的，大家真的要省起来。而且房价可能一个晚上就2000块，这样就等于赚200块回来。对。九折的概念。最后呢，会把链接放在我的资讯栏，所以呢，大家就是可以透过那个链接去下订单，然后这样子的话就可以直接现赚。赚100元现金回馈，教你们怎么省，就是好好看我们三个人的影片，真的就是叫你可以省，然后又可以吃好，然后就是又可以住好，然后重点又可以穿好，然后又可以变美。好吧，那我们要去下一个行程喽 ，Let's go。今天呢，一样就是要来进行我们第二天的四大挑战。对对对，我们今天的中午要来吃的是东芝东芝，对，反正它里头其实有也有一些中式的食物，然后也有一些韩式的，对，然后属于早午餐。对对对，但我们全部都点韩式的部分。对，待会呢上菜再跟大家分享到底点哪些东西。大家
酱面、美式、A 字、泡菜锅，然后我点的这个，这应该是就是那个说中说中的，对不对？对。嗯，这边有哦。你现在要开动了，然后刚刚点了两个主食，都是就是利安跟阿伦要吃的，因为我真的没有很饿，所以我就只有点了一份这个，但这个我在韩国本来就很爱吃了，他说趁热吃。哦，是甜辣那种吗？是甜辣，可是我觉得味道很 OK。这炸酱面真的是我看到就是很多人拍照打卡。就它让我很想来试试看，因为很可爱啊，它酱给很多哎、欸，好，我来吃一口。好，它是 Q 的，我想要吃一口哎、欸，哎、欸，它连它的筷子都是这种扁筷哎、欸，嗯，我觉得面有没有 Q 它很多，它比较 Q 弹一点，对对对对 对、嗯嗯，这个就是女生刚刚好就一份，而且它就是味道甜咸甜咸的，我觉得对，比较不会那么腻，甜的，嗯。来，其实料很丰富哎，哦，好吃，有鱼吧，金针菇有，有肉有肉，分量不少哦，五花肉，对，五花肉蛮多的，然后它还有副饭，而且它饭非常大碗，还有小菜，哎，小菜是重点，你要吃，来，请看它的泡菜，我也想要吃一口泡菜，泡菜皮。偏台偏酸，但是我觉得它的餐点确实是蛮好吃的。嗯，最后一站，真的是快要累死了。这两天夜的行程，我们吃了多少的韩式在台中？喝了多少杯咖啡？我跟你讲，因为我们真的太想睡觉了。每一站只要有咖啡的地方，我们都一定必点美式或拿铁。真的。对，但是今天呢，就是最后这一站呢，它不只是一间咖啡厅，它同时呢里面也有在卖衣服，它旁边那边 ，Oh my god， 王美强可以在那边拍照。这间店我上次来台中的时候我还进不来，因为它一度是排到外面去的，这么夸张？对，完全进不来，对，周末几乎是客满的状态。我们当时只剩一个小位置啊，对对对，我他要帮我们移桌子，对，所以才有办法塞下三个人。其实就只有阿伦来过而已啦。听说里面的食物都非常的好吃，哦、很好吃，有个芒果吐司。我们刚刚有点，我们有点。然后呢，你是点美式，你点拿铁，我是西西里咖啡。因为夏天到了，这一定要喝个西西里，就是它里面要加柠檬。而且它这边真的很美耶，你看那个墙超美。这个墙 ，IU 是 IU 吗？又美又热，想多了。哎，旁边这边就是在卖衣服，然后你看它这个颜色很漂亮哎。还有我，哇，这是我的西西里。这两位可能也是很想睡，所以就点了咖啡，很可爱，对，很可爱耶。怎么样？然后喝我的西西里喽。好好喝哦。阿伦推荐，他就说再怎么饱，再怎么没有食欲，拜托这个一定要点起来。真的，看它满满的芒果，有看到了，芒果看起来超新鲜，哎、欸，这感觉很好吃，自带特效，对，也有。超级甜，真的假的？你们两个讲就非常的诚恳，我讲没错，被说浮夸。很好吃哎、欸，很好吃，对不对？吃的部分。嗯，它那个边边非常的酥脆，然后它中间的面包很软。耶、yeah, ，我们结束这一次在台中两天一夜的行程了。对，这次真的是介绍了蛮多家台中就是很厉害的韩式餐厅还有咖啡厅。没错。对，而且就是这次 CP 值都超高，其实单价也不贵，我觉得不贵。台中好棒，台中真的很赞的，真的下次还想再来玩。我要，我要。对，而且下次我们不一定要来拍什么韩式，我觉得下次其实可以来对纯旅游也 OK， 轻旅行也可以。对，因为现在因为疫情关系，其实也没有办法出国玩嘛。但其实台湾真的有很多很棒的地方，值得我们去探索。对，就觉得很开心。今天谢谢两位啦。对，虽然很累，但是有放松的感觉。真的有放松的感觉，就觉得哇，这边天气真的很好。对，好。然后呢，我们遇到很多就是真的是很爱我们的粉丝们。
对，就是我们觉得这一趟旅行就是有一种充饱电的感觉，然后准备一起回台北这样子。Yeah. 对，那希望你们喜欢今天这一支影片，然后详细资讯啊，餐厅的那些地址什么我都放资讯，你可以去看。对，然后呢，记得发了我们三个人的 YouTube 频道，还有我们三个人的 Instagram。最近触及变得很差，大家拜托订阅订起来，救救我吧！对，那我们就下一支影片见吧，安妞。记得去 Shopee 订房订票都有优惠，好不好？现金回馈，我也有在用，我们大家都有在用。